大醉一场，天堂之上被现实两三张，让我穿白衣裳过疯人巷，去你的老月光，望大人们见谅，祭奠的花和冬夜不相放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八卦娱乐圈。周深献唱《庆余年》片尾曲，结果一下洒脱又肆意，颇有江湖人的气息。周深真的各种风格的歌都能信手拈来了，他的嗓音清澈明亮，仿佛能穿透云层，让人在喧嚣的城市中找到一丝宁静。每一次的演唱都像是一场心灵的旅行，带领着观众穿越古今，体验不同的情感与人生。他以其独特的音乐才华和深情的演绎，赢得了众多听众的喜爱和尊敬。在庆余年片尾曲结果一下中，周深用他的歌声描绘了一个洒脱而肆意的江湖世界，他的声音深沉而又悠扬，仿佛将观众带入了那个充满挑战和冒险的世界。这首歌曲不仅展现了周深的音乐天赋，更让人们对他的才华深感钦佩。无论是在大雨中的深情演绎，还是在起风了中的激昂高歌，周深都以其独特的音乐风格和深厚的情感征服了无数听众的心。他的歌声如同清泉，洗涤着人们的心灵，让人们感受到音乐的魅力和力量。借过一下的旋律悠扬而激昂，周深的歌声仿佛在讲述一个江湖英雄的故事。他的声音犹如一把利剑，直指人心，让人感受到那份洒脱和肆意。他的歌声中充满了对自由的追求和对生活的热爱，让人不禁为之动容。周深以他独特的音乐才华和深情演绎，再次证明了他在音乐界的地位和影响力。无论是在大雨中的深情演绎，还是在起风了中的激昂高歌，他都用自己的歌声感染着每一个听众，让他们深深地被他的音乐所吸引。他的歌声如同清泉，洗涤着人们的心灵，让人们感受到音乐的魅力和力量。周深，一个真正用音乐诠释了江湖的歌手，让我们期待他在未来的音乐道路上能给我们带来更多精彩的作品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